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阿力硕士的频道。今天呢，要带大家去吃一种台中宵夜限定的美食。昨天呢，因为跟好朋友们在桌上研究了一种只有4个人才能研究的东西，你也知道，研究生研究起东西起来总是会特别的激烈，特别的晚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不小心就研究到了早上。那你不时呢，有人说糊了，有人说自摸了，我绝对不会说我们是在研究麻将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醒来的时候已经是晚上7点了。那7点呢，这时间吃晚餐有点尴尬，所以呢，今天就带大家去吃一种台中限定的宵夜美食吧。那就让我们一起出发去看看。今天我来到一个台中宵夜限定的一个cheese 控必吃的一个地方，但是呢，现在的时间是将近9点。那这间店呢是晚上9点才开的。那它现在的状况是还没有开始营业，那我们就等一下开始，我们再进去吃吧。好，那现在9点钟的时间，这间店已经非常准时的开了，那我们就来进去看看。今天我是第一个来到这间店的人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菜单。然后店内的空间还蛮简单的，是个蛮舒服的地方，那我们就来选一个好的位置吧。介绍他们家的薄饼总共有分成2种，这种是墨西哥薄饼，那它的cheese是包含在里面的。然后呢，还有这种三明治系列，它的cheese是会在外面的。那它的口味有非常多种的选择，就让我们来期待等一下的三明治跟墨西哥薄饼吧。那我刚刚总共点了一个焗烤三明治跟一个老板帅帅打抛猪，那我们就来看看等一下吃起来是怎么样。这是我第一次拍1个人的实际，那今天是宵夜的时段。那今天特别来跟大家介绍这间9 PM 这间店。那它呢是非常特别的，是晚上9点才开，然后开到凌晨大概4点。所以如果你住在台中，刚好你喜欢吃宵夜的话，像我们这种研究生常做实验都会做到很晚，或者常待研究生很晚，就想要吃个宵夜，那我们就非常推荐你可以来到这间店。那在现在这个时间呢，在等店员送餐来的时间呢，我们可以来先来参观一下店内的环境。它这间店的环境呢，用餐环境其实蛮简单，就是有几个小座位，然后也蛮舒服的，非常简单的一个空间。可以拍一下那个制作的过程。你今天晚上是开到几点？哦，晚。哦，好。好，那我再就是拍影片上传 YouTube 这样。对。应该都很早哎。哦，对啊，因为就想说这时间应该会比较少。对，没错。11点之后啊。所以这边的客人都来比较晚，一般都会很晚，很晚大概到2点多，还是会有客人在进来。我今天来的刚好，因为我想说我不想要太多人，大概说好到10点多就会满。所以来的时间也是刚好。昨天刚好跟朋友去打麻将打1分，然后呢，然后对，然后就7点了，就打完了。没有，就从对研究生，可以啦，对，没关系。切一半，这换拉开就可以。哦，好。如果要餐具的话，那边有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哇，我们的餐点现在已经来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总共是点一个，这个是风味鸡，是个爱心形状的三明治，然后这个呢是 cheese 薄饼系列。那我们就来看看它的 cheese 到底有多爆表、多犯规吧，真的是热量爆表的一餐。我就想我们来看看它的cheese， 比较多。哇，实在是超多cheese，可以拉超长的。那我们看看这个是墨西哥薄饼系列，这个怎么用？它里面也是一样是满满的cheese，然后还有这个打抛猪。那我们快开始。
哇，这打包猪好入味哦，超好吃的，我蛮推荐这间店的。而且它里面还有一些特殊的香料，我觉得都蛮好吃的。而且它薄饼吃起来蛮嫩的，薄薄的，不会说很硬。我觉得那个口感还蛮让我喜欢的。那薄饼的口感吃起来有点像比较干一点点的蛋饼，但是又不会像蛋饼那样太软。我觉得整个口感都蛮刚好的。自己一个人这样串吃起来也蛮不错。虽然认识我的人应该都知道我是一个蛮爱讲话的，但是有时候我也会想要这样自己一个人吃饭，然后跟自己对视，就觉得这样子蛮好的。一个人吃饭是累的话，聊天的时候会觉得很尬或者怎么样。虽然我现在一个人在相机跟这边也是感觉很好。但是我有时候也是蛮享受自己一个人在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想点什么就点什么，不用担心别人的想法。像我觉得，人就是这样嘛，不能一直都是全职生活，不能一直都是一个人，我觉得应该要平衡一下，但偶尔让自己一个人也是蛮好的。其实我觉得整体吃起来我比较喜欢这个墨西哥西饼，因为它的皮比较薄，可是我现在牙齿缺牙，所以我觉得会比较难咬。这个对我来说比较好吃。刚刚那店员看我在拍外场，还有问说你在做作业吗？我说没有，我是要拍影片上传YouTube。我跟他说我是在出国的，现在只是一个时间段可以做的研究生，我应该看不懂。那这就是我今天的第一餐，没有，然后我吃早餐，因为昨天跟朋友跟蚊子他们打牌打一整晚，打到早上超沉，打到早上7点多，然后我们就去吃早餐，吃完早餐回去觉得说洗个澡，然后就回去睡觉，睡到晚上7点，然后刚刚觉得就来直接过，研究生就是都没有在睡觉的。其实它的分量还算蛮多的，它一份的墨西哥薄饼里面有3到4片4块钱最大的，然后里面的配料还有杏鲍菇，然后跟打抛猪还有一些香料，调味上算蛮好吃的。吃到剩这样，打包回去给室友吃好了。觉得一个人晚上宵夜还是不要吃太多，那我们就拿去请店家帮我打包。请问这可以帮我打包吗？可以帮我打包吗？可以啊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不用袋子，不用袋子。不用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好的，那这个就是我今天的影片，谢谢大家陪我吃宵夜。然后呢，我还打包了一些回去给室友吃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、订阅、按赞跟分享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，希望下次还有机会跟大家分享吃宵夜的影片。拜拜。